如果你家人不愿吃你做的菜，这道黄的牛肉一定要试试。牛肉冷水下锅，放葱姜料酒去腥，煮出血沫捞出洗净，砂锅铺上姜片，倒入牛肉，放干辣椒香叶，倒入一包黄焖酱汁，放半瓶老公喝剩的啤酒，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扣干焖50分钟，然后倒入胡萝卜，再焖10分钟。出锅塞上迷人的小葱花，软烂入味，太香了。